这个声音女人都不陌生吧？家里男人劳累熬夜，一躺下就呼噜呼噜的。为了他的健康和全家都能睡个好觉，这个茶要收藏好了。精选独立小罐，1盒30罐，够喝1个月了。一罐内含13味原材料，酸枣仁、桑叶、佛手柑草、茯苓、桑葚等。这个茶平和，无燥不寒，适合大部分人体质。打呼噜大都是睡眠呼吸不畅导致的，闭嘴、拍醒、洗鼻子方法都只能短暂缓解。这个茶安神，理脾胃、通肺气，从根本上对打呼噜进行调理。加入适量清水，熬煮10分钟即可，可反复熬煮3到5次，每天坚持喝，不打呼噜自己放心，全家睡得安心。